조절이가? 조절이가? 매초! 저 순전히! 완전 의자다! 내 절반 의자다! 출발해! 조사녀! 제 동산시야! 출발해! 세이? 너 진짜 의자 고마워! 원장님! 출발해! 원장님! 就是那乘风衣中的冲锋衣吧，是，我就是那个冲锋衣，快点帮我解除封印。想要我解除封印，可以，那就跟我一起跳吧。 好了，我现在就要吃东西，我现在就要把你吃掉，要吃多吃辣鸡面。 以上是两位奇怪的大学生为了辣鸡面想的小剧场，真的是非常创新，非常荒唐，好棒棒呢，呵呵。大家好，我是辣的阿姨，今天就来吃辣鸡面吧。虽然已经够时一阵子了啦，没关系啦，就让我们看到底会有多辣。看会不会跟真材一样辣，一定会，直接逆罩杯 ，spice， 那就让我们上辣鸡面吧。<笑>那我们今天吃呢会有两种，第一种是辣。 超级辣，我就是那个超级辣，应该是这个意思啊，因为上面都韩文也看不懂，我们两个平常也都不吃辣的。我刚刚一定很夸张，你在赞好。我们今天还请到了一个特别帮手来帮我们吃掉，就是学长啦。还有另外一个更重要的小帮手，白的水状的，没错。 就是Milk，我们直接请到一头乳牛在旁边。哦，哇，面面。 制作完成，那就让我们开始试吃吧。这个是正常辣，那个是 double 辣，那就让我们先吃这个好了，先吃先辣，吃后辣。废话，好像闻起来很香哎，就是这样觉得好像很好吃。哇，吃这么大口，听说很辣哎。我想快吃，你嘴巴会红的太明显。好辣哦，赶紧拿。 辣，辣到心坎哦！我吃吃看，哎，非常说，我们两面求自然跟真实哦，姐姐。那你要跟姐姐一样大口啊！你太厉害了！我可以直接怼对了。你很厉害，跟我一样，你要跟姐姐一样大。它是还蛮好吃的，是好吃，但是舌头好吃。好辣！我们猜拳，然后要吃一大口的那种。我刚吃很大口哎，没有，但我没有刚刚还大口。对啊，就是一坨这样。十条。 不要吱声，太性感了。然后什么木啊？十块钱之王，十条以上哦。好像是一大口，就是这样。输了，赢的。赢的人吃，赢的人，赢的很重要。剪刀石头布。来吧，来吧，来！我问你知道，Spicy之最呢，就是由妹妹来喂姐姐。 啊，这个味道真是香的不得了。好来，有什么话要对辣鸡面说吗？很讨厌，我也不喜欢你。走吧，过来。你还要我更讨厌你？走吧，过来。来吧。有 gas， 哇！哎，我们就一起猜拳，然后一起把它吃完就好。哇，你现在这种唇色非常的自然。大哭了。因为我考虑以后不用这么红，而且这种橘橘的还蛮显色的。 评分一到十分，我给6分，算不错好的评价吧。毕竟哥本身就不吃辣，你呢，姐姐？<笑>辣度10分，喜欢度1至少还有2分啦。好，那就让我们换成 double 啦，我是大口一点啦。我觉得前面吃都还不会，好像到后面的后劲才来，所以要趁前面还不辣的时候赶快吃进去，最好不用吞的，我觉得好痛。<笑> 哦，舌头好痛哦！现在舌头在烧哎，而且不能停哎，我好像嘴巴一直含牛奶。我觉得那个冰的，应该要一直冰才可以。还好买大瓶的。我也来，因为我还没搅完就吞进去。那个不是停置画面。好，各位，为了表达我们的敬意，不想要让自己片搞得像废片一样。 我们等一下一人吃一口double辣的，做ending。啊，如果一直流口水，就不要怪我们。这样够诚意了吧？够。好啊。
啦，好可怕。好，学人倒数，鸡鸡吃下去马上钻，好可怕，妈妈，顶多就是抢牛奶而已啊。你被我诱惑了吗？不要啦，拿嘴的还要担负的，然后想打人。好，为了表达我们的爱的文字，